台湾如火如荼的进行视讯演唱会的 IDU， 虽然行程忙碌，依然会抽空开启直播和粉丝互动。其中与其在几天前单独直播时突然模仿起舒华，让粉丝们笑翻。与其不开摄像头是怕没死我们吗？是的，主播抠脚吗？你是不抠？你没有抠过？为什么这么像舒华？你不抠吗？你没有抠过脚吗？哎，不要告诉我，不要跟我讲没有靠过脚啊！主播之前放屁了吗？我现在放屁还要跟你汇报，是不是？我现在放屁要跟你汇报啦。你舒华真的很机车哎、欸，好想叫舒华起来，那应该他今天蛮累的，我就让他睡吧。哎呦喂、欸！